嗨，大家好，我是阿兄。那今天我们来聊秦始皇故意隐藏的秘密。那我相信你呢，肯定都想过一个问题吧？中国历史上有这么多能人异士，为什么秦始皇他就能够成为一统江山的始皇帝呢？而且最不可思议的是，当时的战国七雄，秦国本来应该是最弱的一个国家，从领土上来说，楚国一家就占据了一半的江山，那剩下六家呢，总共才占起了一半。而从经济上来说，最富的呢，应该是齐国。而秦国呢，就是一个一穷二白的国家，就连军事实力啊，在战国初年的时候呢，秦国啊也是最弱的。在七雄马上准备要争霸的时候，秦国就经常被他的老邻居魏国一顿胖揍。而从地位上来看呢，秦国更是不入流，其他各国大多数都是周天子的亲戚，而秦王呢，就是一个为周天子养马的人而已。所以说，各个诸侯最开始呢，都是看不上秦王的。但是为什么最后最弱的秦国却逆天改命一统天下了呢？很多人可能会说啊，这应该都是商鞅变法的缘故吧，因为商鞅的变法使得秦国子民的军事经济效率大增，所以说他能够一统六合。但是事实上，当时的战国七雄并非只有秦国在变法，只是商鞅的变法呢，他的名气最大而已。而事实上，当时变法的第一家是法家的创始人李悝，他在魏国的变法。而后来商鞅在秦国的变法呢，其实也都是效仿其他国家，后来才在秦国开始的。虽然说其他战国六雄的变法后来都因为贵族的反扑而失败了，但是秦国的变法呢，其实也不见得完全成功了呀。因为毕竟后来商鞅不也是被车裂而亡吗？所以说商鞅变法呢，让秦国拥有了一统天下的这种说法，其实呢并不是非常的完美。那么秦国的崛起还有没有什么大家不知道的原因呢？那要回答这个问题啊，就必须要提到一个非常专业的人，他就是李开元教授，他是秦汉历史领域的专业的研究者。更特别的是呢，他受到了侦探小说的启发，将侦探的推理呢引入到了历史的写作当中。所以说啊，他也被誉为史学界的福尔摩斯。那他的研究和其他的历史学者呢就完全不一样，他就像推理破案一样，通过一些蛛丝马迹拼凑出来一个秦始皇故意隐藏的秘密。那么历史学家们发现啊，关于秦始皇呢，有一个非常奇怪的问题，那就是他这样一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始皇帝，可是偏偏为什么历史对他本人的记载却如此的少之又少呢？比如说如此千古一帝，历史上居然没有任何关于秦始皇皇后的记载。要知道秦始皇有20多个子女，这也太不符合常理了吧。这就不得不让人联想到，难道是有人刻意将秦始皇的皇后从历史当中故意删除了吗？另外还有就是，我们都知道秦始皇的大儿子叫扶苏，据说呢他特别的聪慧贤明，所有人都认为只要是他继位，绝对是一位千古明君。可是奸臣赵高的一封假诏让他自杀，他问都不问马上就自杀了。我相信这个剧情让天底下不知道有多少人充满了疑问，这也太奇怪了吧。再有后来陈胜吴广起义的时候，他们打的是两个人的旗号，一个呢是楚国的大将项燕，那这个呢可以理解，因为陈胜吴广起义打的就是楚国复国的旗号。可是万万没有想到他们也还打着扶苏的旗号，那这个就相当的奇怪了。扶苏可是秦国的王子啊，反秦复楚怎么可能会打着秦国王子的名号呢？而要回答前面的这些疑问呢，我们还得要从另外一个谜题开始。在历史上记载秦始皇呢是有一个同父异母的弟弟叫做陈角，那历史上对他的记载呢非常少，只有两段话。那么第一段呢，就是他曾经出使过韩国，而且特别神奇的是呢，当时年仅15岁的陈角居然只靠着一张嘴就拿回了韩国100里地。那从这个故事上来看呢，这个陈角啊简直就是世间少有的神童嘛。但是第二个故事呢就完全相反，陈角领兵攻打赵国，结果这位秦国的公子居然叛变了，临阵投降于赵国。一会儿是神童，一会儿又叛变，这背后到底又有什么原因呢？那回答这些谜题啊，我们就不得不从秦始皇的上一辈开始讲起。那这个故事呢，相信大家在电视上啊早就已经看过，所以说呢我就简单的带过。那么嬴异人呢，本来是秦国的公子，但是呢他却被放在赵国做人质，虽然说出身高贵，却在赵国呢过着贫苦的日子。然后富商吕不韦呢就看上了他，不仅在金钱上资助了他，让他在诸侯当中小有名气，而且还把自己的小妾赵姬送给了嬴异人，最后赵姬呢生下了秦始皇。而这个时候的秦始皇嬴政呢，说实话还只是一个无名小卒，只是一个歌姬和落难公子的孩子而已。那么接下来呢才是最神奇的剧情。那吕不韦呢就用重金收买了华阳夫人的亲戚，
那这华阳夫人呢，是嬴异人的父王秦孝文王的大老婆，虽然说极得秦孝文王的宠爱，但是一直呢没有子嗣。于是呢，吕不韦呢就游说华阳夫人说啊，你看你现在如花似玉，当然得宠了，可是等你老了又没有子嗣，那到时候你就不要可怜了呀。但是你看啊，现在公子异在赵国做人质，你要是认他做干儿子，那将来若他是做了秦王，那你不就可以一生享用不尽了吗？于是呢，华阳夫人啊就一顿软磨硬泡，秦孝文王呢、果然就答应了公子异做华阳夫人的儿子。结果更加神奇的事情呢又发生了，就像有一只无形黑手在推动一样，公子异的父王秦孝文王呢只做了3天的秦王就一命呜呼了。所以说公子异很快就正式的成为了秦王。然而后来又没有想到的是呢，公子异也仅仅只干了3年秦王也一命呜呼了。而秦始皇嬴政呢，这从一个无名小卒很快的就成为了高高在上的秦王。那故事发展到这里呢，就不得不着重说另外一个人了。那他呢就是嬴政的母亲赵姬。他呢本来是一名普通的歌姬，那现在呢却突然成为了皇太后，简直就是现实版的乌鸦变凤凰。那此时他呢老公刚刚死掉，之前的相好吕不韦呢就成为了秦国的丞相。本来就是公务繁忙，而且他呢也担心秦始皇越来越大，万一发现他和皇太后之间有私情，于是呢吕不韦就故意的远离赵姬。但是吕不韦呢又担心这个赵姬会怪罪自己，于是呢就寻得了一个奇人叫做嫪毐来代替自己。那这个嫪毐到底有多神奇呢？在史记吕不韦列传当中记载，食毐以其音观同伦而行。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那这里就不方便直接翻译了，有兴趣的呢你可以自己去搜索一下。反正呢空虚寂寞的赵姬呢，那真的是对嫪毐啊喜欢的不得了啊。那这个呢就是大家平时所了解到的剧情，但是历史学家李开元教授却说啊，这只是表面的故事而已啊。他通过蛛丝马迹啊就发现了一个很多人不知道的故事。那让我们把时间回到秦始皇刚登基的时候，那这个时候的关键人物呢就是赵姬。他本来是一位歌姬，而这个时候突然变成了皇太后，虽然说权力达到了顶峰，但是你想啊，这会儿她老公也刚死掉，儿子秦始皇呢也还小，才十几岁，而自己的老相好吕不韦呢就成为了丞相，也不想继续再搭理自己了，所以说他的内心呢其实是非常没有安全感的。而且这个时候虽然历史上没有明显，但是事实上呢他还有一个心腹大患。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回到秦始皇同父异母的弟弟陈角的谜题，为什么15岁的陈角靠着一张嘴就能够拿到韩国100里的土地呢？原来陈角的母亲韩夫人啊，那可比嬴政的母亲赵姬背景要深厚的多得多了，她就是当年韩国的公主。所以说我们可以用常识稍微推理一下，在嬴政还没有继位秦王之前，韩夫人呢就跟她的哥哥说啊，现在啊我儿子啊也就是你外甥正在和嬴政争王位，我让陈角来出使韩国，你送他100里土地，那这样呢也好提高他的名声，万一他将来成了秦王，我们两家都是至亲，这样你不就少了秦国的这样一个威胁吗？那韩王一听啊这个生意划算呢，于是呢就送给了陈角100里土地。所以说这一下子呢就说得通了，为什么一个15岁的孩子居然靠一张嘴就得到了100里的土地。而后来陈角作为秦国的公子，为什么带兵攻打赵国的时候会突然临阵叛逃呢？这其实呢也非常的符合情理，无情最是帝王家，秦王嬴政登基之后，而陈角呢就成了唯一的潜在对手，为了皇权的稳定，这个陈角啊必须死，那陈角呢也没有办法，只好临阵脱逃，这就完全说得通了。可是问题又来了，对付陈角这件事情到底是谁干的呢？那秦始皇当时呢才13岁，根本呢应该也不懂得这些，幕后黑手当然最有可能的就是非常没有安全感的赵姬干的。可是问题又来了，他一个住在后宫的弱女子是怎么干的呢？总得有白手套，总得有人在外朝帮他干这件事情吧。那我们大多数人凭直觉想来，应该是吕不韦在帮他吧。但是刚才说了，这个时候的吕不韦早就已经故意和赵姬保持距离了，而此时赵姬身边能用的人只有嫪毐这一个人。你可别以为嫪毐只是赵姬养的一个面首而已，根据历史的记载，嫪毐他有自己专门的府邸，有自己的封地，后来兵变造反被杀的时候呢，还有4000多家人被连坐。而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证据啊，那就是在陈角事件之后，
嫪毐居然被封为了长信侯。那很多人可能会说啊，嫪毐能被封为长信侯呢，肯定是赵姬帮嫪毐开的后门嘛。但是事实上啊，在商鞅变法之后呢，秦国封侯啊，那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没有军功是绝对不可能封侯的。而嫪毐的军功到底从何而来，偏偏历史上呢却没有详细的记载。而如果说你联想起陈交的事件来推测，那就很合理了，就是嫪毐干掉了陈角嘛。但毕竟呢是皇家内斗，而且呢是借太后的男宠来主办这件事情的，那这个事情要让后人知道了，说出来是多伤皇家的颜面啊。所以说嫪毐被封侯的原因呢，在历史上就没有被详细的记载下来，因为有人故意将他隐瞒了起来。而谁有这样的本事可以隐瞒他呢？当然只有后来的秦始皇有这个动机和有这个能力了。而说到这里呢，我们就不得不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我们可能只关注到故事的狗血和刺激，而历史学家李开元教授呢，又发现了这场斗争的本质。嫪毐、赵姬、吕不韦呢，都是赵国人，而陈角、韩夫人呢，只是韩国人。而赵姬、嫪毐干掉陈角呢，我们可以讲是秦国国内的赵国势力干掉了本来在秦国本来就很有权势的韩国势力，而这个时候秦国就进入了一个短暂的赵国人势力统治时期。而李教授就说啊，正是这样排除秦国外戚势力的这样一种行为，或许就是秦始皇能够一统天下的根本原因。虽然说赵姬、嫪毐、吕不韦这样的人物在秦国要风得风，要雨得雨，似乎他们也希望秦国能够一直安好，可是事实上一旦牵扯到灭国战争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很多外戚集团他保护家乡、保护老乡、保护自己娘家人的心态呢，就立刻会强势的袭来。所以说如果不把韩国、赵国这样的外戚势力彻底消灭，秦始皇呢是很难完成一扫六合的大事业的。那么问题就来了，韩国势力被消灭之后，赵国势力又起来呀，那么赵国势力又是怎么被土崩瓦解的呢？在秦始皇继位的第九个年头，那么这一年呢，嬴政正好22岁。那这一年的正月呢，秦始皇正在雍城举办自己的成人大典，但是这个时候呢，嫪毐却在咸阳发动了兵变。那很多人认为啊，这场兵变的对象呢，肯定就是秦始皇了嘛。这里呢，其实是有一个非常大的疑点啊。秦始皇和吕不韦都在雍城办成人大典，国家的核心资源也都在雍城，嫪毐为什么要在咸阳叛变呢？这就很奇怪了呀，这明显就不是针对秦始皇的嘛。而事实呢，确实如此，历史上呢也确实没有记载嫪毐到底是针对谁在发动兵变。那么按照李教授的推断，如果不是针对秦始皇，那么嫪毐到底是针对谁发动了兵变呢？那么这里啊，暂时先卖一个关子啊，一会儿呢我们再回答另外一个谜题的时候再做回答。但后来嫪毐兵变呢肯定是失败了，他自己呢被五马分尸，而他和赵姬的两个孩子呢也被秦始皇摔死。接着秦始皇呢又借着嫪毐兵变的事情呢，就顺便办掉了吕不韦。他就说啊，你看这嫪毐是你吕不韦介绍的吧，你必须也要负责任。那吕不韦呢知道啊，这个无情最是帝王家，那秦始皇呢这是已经容不下自己了，于是呢就喝毒药自杀了。那么至此呢，韩国、赵国的势力啊都被秦王嬴政呢彻底的清除掉了。而历史当中记载秦王一统天下首先消灭的就是赵、魏、韩这三家已经被拔除外戚势力的国家，而接下来的秦王要一统六合，就剩下两个大国，一个是齐国，一个是楚国。那面对齐国呢，大家都知道秦始皇的政策呢就是远交近攻。那齐国呢虽然很富有，但是呢却没有像秦国这样有称霸天下的雄心。于是呢秦国啊就跟齐国说，咱们哥俩好，你尽管赚你的钱，我们呢井水不犯河水。但是事实上呢，秦始皇呢谋划的就是这个齐国啊，反正离我们很远，根本就不足为惧，等我消灭了其他国家之后，最后就可以轻而易举的收拾他。那现在只要你呢不捣乱就行了。所以说在秦始皇眼中啊，齐国呢就根本不是问题。而最大的问题呢，当然就是楚国了，因为楚国可是有着整个齐国一半的领土啊。那么问题就来了，此时秦国和楚国的关系到底怎么样呢？在秦国是不是也隐藏着一股强大的楚国势力呢？但是问题就是啊，历史学家们即使把史书翻遍了，也根本找不到此时秦楚之间的只言片语。但是李教授呢，不愧是史学界的福尔摩斯啊，虽然说史书上面找不到答案，他却在其他的地方找到了蛛丝马迹。在宋朝的时候呢，有文章就记载说，苏东坡发现了一个碑文，上面呢就记载说，在秦始皇之前的一个秦王就诅咒楚王说，说我们秦楚啊联姻本来百年好合，你现在居然背信弃义，所以说我专门立个碑来诅咒你。
而后来这样的碑文呢就越来越多被发现了，后来呢就牵出了一段历史，原来秦国和楚国有着长达300年有着17代君主的联姻。比如说刚才所提到的华阳夫人，那她呢就是楚国的公主，但是奇怪的就是呢，在华阳夫人之后，楚国人的势力啊就好像突然在秦国完全消失了一样，这就非常奇怪了呀。像前面所说的，韩国势力是被赵国势力干掉了，赵国势力呢又是被秦始皇干掉了，那么这个楚国势力几百年的联姻怎么会无缘无故突然就消失了无影无踪的呢？难道说是有人故意将他们从历史当中删除了吗？谁有这样的本领？也不用多想，肯定你也猜到了，只有秦始皇能够办到。那么问题又来了，他为什么要将这段历史所隐瞒呢？那这里呢有一个人就不得不提了，他呢就是昌平君。当李教授收集昌平君的史料的时候，也发现啊，这个人的史料呢似乎好像被人故意删除了一样。他的身份很多啊，地位呢也非常的显贵，他既是楚王的儿子，华阳夫人的侄子，秦始皇的表叔，而且在吕不韦之后呢他还当过秦国的丞相，后来他也是楚国灭亡后楚将项燕复国所尊奉的楚王。就像前面所说的，在灭韩国之前要把韩夫人和陈角的势力干掉，灭赵国之前呢要把赵姬、吕不韦、嫪毐这些赵国人干掉，那在灭楚国之前干掉了楚国的外戚势力，干掉了昌平君，这个就理所当然了。可是问题是啊，除掉昌平君就算了，为什么要从历史当中把它删除掉呢？那或许啊就只有一个可能，那就是这位昌平君和秦始皇的私生活呢实在是掺得太深了。所以说李教授就做出了一个推论，昌平君被隐藏的原因呢，或许和没有秦始皇皇后的记录呢原因是一样的。秦始皇有20多个子女，按照当时的政治制度安排呢不可能没有皇后，可是这个女子在史书当中居然没有一个字的记载，那这个人到底去了哪儿呢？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她被故意删除了。而她被隐藏的原因呢只有一个，因为这个皇后呢就是楚国人，而这个皇后呢很有可能就是昌平君的姐姐或者是妹妹，她是楚国的公主。在昌平君被消灭的时候呢，秦始皇连自己的皇后也一起消灭了。而且推论呢还不仅如此，我们再回到另外一个谜题，那就是秦始皇的长子扶苏之谜。为什么赵高一道假圣旨让他自杀他就自杀了？要知道当时秦国的大将蒙恬还在旁边极力的劝导扶苏说，你不能就这么死啊，你起码得要了解一下真实情况吧，就这么一个送信的使者送来的东西谁知道是真是假呀，起码你应该核实一下嘛。可是在大家口中智慧贤明的扶苏想也没想就自杀了，这就完全说不通啊。但是如果说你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就完全说得通了，因为扶苏就是楚国公主，是秦始皇皇后的儿子，那秦始皇呢杀了他的母亲，杀了他的舅舅昌平君，扶苏自己早前呢也被秦始皇发配边疆，所以说在扶苏的眼中自己的父亲秦始皇可能早就已经容不下自己了，所以说扶苏看到这封圣旨的时候瞬间心灰意冷。而这样的答案呢还有一个证据，那又解答了另外一个谜题，那就是陈胜、吴广他们起义反秦复楚，但是他们打出来的旗号为什么是楚国大将项燕和扶苏的名号呢？项燕可以理解，他是楚国的名将，可为什么打扶苏的旗号呢？他可是秦始皇的儿子呀。而原因呢其实非常的明显，因为扶苏代表的是楚国公主的后裔，在血缘上呢他也是半个楚国人，而且他代表的是被秦始皇所谋害的楚国人。所以说接下来就是最后一个谜题了，那就是嫪毐当时起兵造反到底针对的是谁呢？当时秦始皇吕不韦都不在咸阳，他到底针对谁发动了兵变呢？非常的简单，按照已有的证据来判断，当时嫪毐就是赵国外戚集团针对楚国外戚集团的一次军事行动，也就是说他是针对昌平君、华阳夫人的行动，因为如果说消灭了他们，自己就能够在秦国一家独大。而可惜的是呢，他的行动失败了。但是这个时候的秦始皇呢也已经长大了，他立刻展现了自己极强的政治手腕，他借助这件事件一箭双雕，既消灭了自己的母亲赵姬的赵国势力，又消灭了自己的皇后和昌平君的楚国势力，甚至还亲手消灭了自己的皇后。所以说无情最是帝王家，为了权力地位自己的家人也必须要铲除。而这样的历史呢又怎么能够被后人所知道呢？这就是历史上没有秦始皇皇后记录的原因。好了，今天的推理呢就到这里。如果说你是秦始皇，那么你。